不蒸馒头争口气，人总要为点什么活着。昨天抛给大家一个话题啊，说下个赛季 NBA 有哪些人会打出惊艳的表现，数据大幅提升。评论区炸了锅，有说威少哈登的，有说克莱汤普森的，还有说凯文杜兰特、吉米巴特勒的。可能是我没有表达清楚啊，我说的是打出上升的空间，这几个人可能巅峰早就过去了，就算是打出比上个赛季更好的表现，也不会比自己的巅峰赛季更好。说是状态回暖，甚至说是回光返照都比较恰当。我其实说的是没有打出过巅峰状态，新赛季有可能突破的新人，这是我没有表达清楚，我的错。今天我来列举几个我觉得可能会有大幅度提升的进步最快球员的人选，他们都是年轻人。欢迎对这个话题感兴趣的粉丝们评论区聊球，喜欢球哥视频的也可以把球哥的视频收藏转发给你潜力无限的朋友。这一类的新人一定会有两个特点，一个是有动力或者有目标，一个是确实有行动。你看本西蒙斯这种，目标就是再签一个大合同，拿蔡老板当冤种，自己也是看不到什么复苏的势头，那就不会有奇迹发生。毕竟打世界上水平最好的联赛不是买彩票，不可能好运就到一个不努力的人身上。所以我今天说的几个球员都是一直在努力的，我的侧重点不同，有的人我说说期待，有的人说说他会爆发的原因，有的人单纯的讲讲他成长的环境适不适合他取得进步。排名不分先后，你们坐稳了，我们开始。首先我觉得文班亚马会取得很大的进步，不是说马刺会获得总冠军这种不负责任的猜测啊。当一个球员把自己的人生目标扎到历史长河中要青史留名的时候，他的一小步就是人类的一大步，使命感才是他能不能不断创造奇迹的动力。插一句啊，崔永熙身上也有这种使命感推动，我相信他虽然起点比文班亚马低很多，但他们是一类球员。你们知道我翻看一年前的文班亚马，那个时候媒体面前他是什么一类球员吗？那个时候他刚刚当选状元，但媒体对于他的前景依然是持两边倒的评论的。刚刚结束下联，他第一场一碰就倒，数据也不行，好多人甚至评论他可能会水。但一年的时间他都干了什么？截止今天，应该没有人在怀疑马刺未来十年的舰队基石就是文班亚马了吧。他荣膺盖帽王，同时位列 NBA 最强防守第一阵容，而且在短短的赛季结束到奥运会结束的一个多月里面，文班居然能再次的实现进化，成为了奥运会亚军法国男篮最初的大腿，直接把以前的内线核心戈贝尔拍在了沙滩上。可能有人说东道主确实受到了一些照顾，但这跟王健林的儿子是个有钱人一样，没什么好质疑的。主场没有照顾那叫屠宰场，还能叫主场吗？单单从四分之一击败加拿大，半决赛击败德国，以及决赛面对美国梦之队的 NBA 老大哥砍下全场第一高分26分，就足以证明文班亚马这个最佳新秀的含金量。加上新赛季控卫之神克里斯保罗来到了文班身边，加上马刺更好的体系培养，文班一定会打得更加聪明跟高效。如果文班下赛季入选全明星，那只是开胃菜，可能还有进攻方面的惊喜。我觉得文班已经是 NBA 未来门面的候选人之一，联盟也会非常给机会和给曝光率。只要没有伤病，文班新赛季必然会有很大的进步，百尺竿头更进一步几乎是板上钉钉的事情。第二个可能会爆的球员，我给约什吉迪。其实看了奥运会的比赛，我们不难发现，其实吉迪没有在雷霆时候那么尴尬。作为亚历山大身边的队友，由于亚历山大过于全面和稳定，所以好多队友都向着功能单一的角色球员发展，反倒是一直全面发展的吉迪反而显得样样通样样松。但到了公牛这个几乎要摆烂重建的球队，吉迪什么都会的本事会得到最大的施展空间。还是那个选秀大年的二一届选秀，还是那个曾经最容易被遗忘的第六顺位，还是那几个没有拿到顶薪续约的倒霉蛋之一。其他人就算是没打出来也算是鸡肋，食之无味弃之可惜，最起码留在母队。但吉迪等于是被弃用了，送到了公牛，换来了更适合做角色 3D 的卡鲁索。但其实你看看亚历山大的队友，除了功能单一的选手容易发挥，好多比较全面的球员都会数据下滑。雷霆的多尔特专职防守，杰伦威廉姆斯几乎放弃了组织，霍姆格伦打了一年更倾向于无球，然后这三个人都有三分投射，这是对亚历山大唯一短板的补充。国家队跟 SGA 搭档效果最好的是迪龙，也是一个防守型投手，而同样双能位的贾马尔穆雷打得也拉。我不能说穆雷拉了就怪亚历山大，谁让你没人家出色又位置重叠呢？其实吉迪也是面对同样的问题，他本身就是前锋身高的组织核心，到了雷霆阵地他要交给 SGA， 攻防转换的时候又要给把握更高的杰伦，自己组织前锋不组织前锋，得分后卫不得分后卫，梅兰的特点又被放大。但我说了，吉迪不是西蒙斯那种投篮不准，他只是投篮不稳，而这类人想要打出表现，就是他自己准不准的状态好不好不要别人来控制，要自己来掌控。那么到了公牛，公牛送走了卡鲁索德罗赞就是要重建，没送走的拉文是因为垃圾合同没人要，如果公牛有点脑子就不要在新赛季这样拉文刷数据，因为他刷数据再刷上去，他数据刷子的帽子也摘不掉，他的更衣室暴脾气还会跟吉迪产生矛盾。只要这个变量去掉，吉迪的数据一定会迎来暴涨，甚至可能达到20加10的水准，因为他一直觉得自己是同届天赋最高的球星，最起码不应该是没有大合同的那一个。
同样会为了合同而战的还有7号秀库明加，首轮前八顺位没有拿到顶薪的只有2号秀格林、5号秀萨克斯、6号秀吉迪跟7号秀库明加，而坎尼埃小球是加烂队老大，莫布里小球是内线稀缺资源，巴恩斯小球是加烂队老大，瓦格纳是小球是加位置稀缺，而作为身体素质最好当初就选到冠军球队勇士的大太子库明加，反而给勇士这些年犹犹豫豫是争冠还是重建给耽误了，前年还场均7分，去年就暴涨到14分，就说明了库明加只要给出场时间，他的效率在保持的情况下数据是会猛涨的。那么新赛季有多少出场时间就决定了他能不能持续进步，勇士下个赛季首要任务是止血，损失了汤神跟保罗，这支勇士只是想省钱，那么要安抚队内第一球星库里，我们还要冲冠，我们要保持竞争力，引进了那么多人，李凯尔、希尔德、梅尔顿，但谁都知道勇士的冠军机会并不大，这套阵容并不是争冠的实力，库追又老了一岁，我丝毫不怀疑库里在掘金中砍分的实力，但只是怀疑他能打出这种表现的场次，格林的得分一向挂单，准哥总感觉家里那个事情不解决就感觉来了个壳子，魂落家里了，我没有不尊重他家里人的意思啊，我的意思是只有家人健康了，嘴哥才能心无杂念的贡献攻防表现，但也就是一个 3D 巅峰赛季，也就是一个无球的 3D， 所以能吃球能防守能冲击内线也有外围投射的库明加，非常有可能在库里找不着手感的比赛中担任主攻，数据就会上涨，加上没有提前续约，是上个赛季担任主力的时间太短了，早一点把汤神摁在替补，可能大合同今年就签了，毕竟没有乔丹普尔的运气好，加上休赛期一直刻苦的训练，库明加具备了爆发的一切条件，我还挺看好他的发挥的，勇士该不会培养了4年的王牌小前锋送到别的球队那么傻吧，估计明年签顶薪的可能性很大，你们说呢？最后一个我带一嘴啊，因为不确定的因素太多，火箭的小贾巴里史密斯，不要看格林神经弄得那么热闹啊，他俩其实都有短板，格林是状态不稳定，外线打法又比较低效，神经是太稳定，但是稳定的上限比较低，也防不了小球外线，做不到无限换防，前一天有人说海王复出之后是不是会对神经造成影响，毕竟海王的体积跟力量在那儿。我跟大家说海王护框还行，移动也是灾难，那么如果对方打小阵容，可能小贾会是中锋的人选，即使打大阵容，无论是海王还是神经打5号位4号位的第一选择就是小贾。其实乌杜卡很喜欢高个子投手，就像绿军的霍福德跟塔图姆，伊森是没投篮，阿门就更没投篮，白魔个子偏矮，竞争的是2号位跟3号位，如果格林跟申京为了自己的大合同刷数据，那么一定会对火箭的战绩产生不利的影响，同时一定会影响乌杜卡的帅位，那么只有一条道的乌杜卡一定会收拾他俩中间那个刷数据的来祭旗，所以更加团队化打法，同时有投篮的小贾就会获得大量的出场机会，一个比肩雷霆杜兰特的机会可能会出现，还有个原因，如果今年的3号秀谢泼德展现出来组织攻击一把抓的后卫潜力，那么火箭会让更有投篮能力的内线去搭档谢泼德，那么小贾也是4号位的不二人选，所以妻子夺嫡的戏码下个赛季一定会有答案，下个赛季火箭一定会非常的热闹，那作为攻斗关键一环的隆科多，哎不是乌杜卡就显得很重要了，大家不要说什么格林申京都没拿到大合同，小贾怎么可能，我说的是巨大进步，不是说马上签大合同，小贾毕竟起点低，怎么打都是进步，以上四人是我觉得新赛季会有进步的球员，也可能是进步最快球员奖的得主，你们心中可能会有不同的答案啊，但球哥的视频本来就是很主观的，有粉丝说球哥你真是主观，但你真能说，我说不过你，你不用说过我呀，就像上面四个人可能都会进步可能都会退步，我们都是一种期待跟假设，没有正确答案，你没有更好的答案，我没看到的可以在评论区说出你们的理由，大家聊天嘛，没什么对错，当然觉得球哥说的有道理的，也可以给个小心心和收藏转发一下，我也不介意，比心。